当你躲在装满衣服的洗衣机后面，被射击能保住小命吗？首先，我们用22口径的子弹打头阵。子弹虽然轻松贯穿了洗衣机前面的塑料壳，但却在打碎内部玻璃后，在杂乱无章的衣服中败下阵来。恭喜你毫发无损。随后，我们尝试一下9毫米子弹的格洛克。在格洛克的强大威力加持下，很明显洗衣机前面的塑料壳已经出现了一个大洞，里面的衣服也有被打穿的痕迹。但从背面来看，洗衣机并没有被击穿。这一次，你的小命又保住了。接下来，我们使用45口径子弹的 ACP 手枪。面对这般经典的大口径手枪，洗衣机的防御系统依然奏效，子弹动能被层层吸收瓦解，后面的烘干机也毫发无伤。不得不说，你的运气实在不错。这次鸡哥拿出来的是44口径的马格南手枪。就算是威力堪称手炮的马格南手枪，依然只是在洗衣机表面留下了一个大洞。由于内部的复杂结构，让你再一次惊险生活。看见烘干机如此干净，鸡哥只好上强度拿出5.56子弹的0215步枪。虽然是高速步枪，但结果并没有达到预期效果。你的幸运实在令人惊叹。下一个上场的是12口径的散弹枪，果然还是无头弹的效果让人意外。威力惊人的散射弹丸直接将洗衣机射穿，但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后面的烘干机吸收住了无头弹的残余冲击，命悬一线的你这次还是挺住了。为了更精准的射击，鸡哥这次拿出了带有标准口径的450布什曼死狙击枪。果然如同所料，子弹非常精准地命中洗衣机正中位置，强大的穿透力简直就是猛兽级的弹药。虽然洗衣机遭受重创，但由于后面有烘干机作为钢铁堡垒的庇护下，你依然奇迹般安然无恙，这运气简直逆天了。随后，鸡哥拿出手枪之王50口径的沙漠之鹰，这枚堪比小型炮弹的子弹呼啸而至。令人意想不到的是，躲在洗衣机后面的你依然不必过度恐惧，毕竟这般碉堡式的防御力再次经受住了极端考验。看来是时候拿出50 BMG 穿甲燃烧弹狙击步枪来试试了。果然还是真正的反器材巨兽，子弹无情地撕裂洗衣机，甚至还在烘干机正面留下贯穿弹孔。尽管这种子弹威力巨大，但你的运气简直已经超越了常人的范畴。让人不可思议的是，子弹在穿进烘干机里面阻碍层后，致命的能量竟然被耗尽。最后躲在洗衣机后面的你，在老祖宗 CPU 干到冒烟的情况下，竟奇迹般的活了下来。